哎呦哟，你真棒啊！这大猫真棒啊！好，还有点挑食了吗？昨天吃鸡吃多了吗？对，这几个家伙都吃够了，骂我呢。怎么又是鸡？那大哥投喂的你吃鸡，你就吃鸡呗。那个猪腿儿，猪啊！啊，要不然今天连只鸡都没有。那人家喂多少吃多少。吃吧，凑合着吧。25一只鸡。